不怕你鸟，我才不怕你鸟，要不然你。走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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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靠近我！哼。还有刚笑什么？没有啊，我只是觉得我才不怕你了，你别过来哦，你走开啊，你离我远点哦，那种感觉。不觉得很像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番茄 Yuri， 今天回到新路谷物语。那今天要陪伴我度过一天的是阿瑶 ，Hello， 还有好像去吃点心的遗忘，老汉，嘴巴还有点心吗？还有点心，点心，点心。好，那我们进入我们的第八天。哦。今天又要做什么呢？啊，我们还差几块钱啊？五块钱，还差五块钱。先摸一下我们的饥饿，他可能还没吃饭吧。哦，有一颗大的蛋。接下来呢，先回到我们的房子里，昨天的东西还没有收，先把它收一下。今天要做什么呢？赚钱吗？还是我们今天来做什么特别的东西？嗯，你们觉得呢？嗯，转蛋吧，把它转一转，你有好多可以转哦。好，你的钱真的够你转吗？目标就是开转蛋喽，都不知道哎、欸，反正大花一笔这样。这个可以卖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哦，嗯，可以就好。然后我们把一些东西整理一下，比如说外面有的东西，我们就放到外面去。你也可以把那个弹弓。卖掉，卖掉吗？好，中间那只箱子好像没有吗？那一个，那一个箱子，这个吗？嗯，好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气象预报，明天的天气多云有阵风，今天运气超级好，超级好。靠山之山，这是什么 ？If you are farming a small town, it's likely you will be invited to create a grand display at some point. Typically, a grand display consists of nine items. 哦，就是那个农产品展售会。他说渔获也是哎、欸。You are tired.对啊，鱼的，然后木就是农产品的，或者是其他那个农作物，不是农作物，畜牧类的也可以，水果也可以。哦，好，嗯，那看起来我没有目标了。嗯，对，好，我们今天要去弄转蛋，然后再去钓鱼好了。今天就是转蛋加钓鱼，简单明了。然后，你是不是有东西没有放？都放了。好，再来精心作物。我先把东西都放进去，以后我们来整理。好，我要带什么呢？这个就卖一个，每天卖一个嘛。然后鸡蛋的部分，我觉得可以留一个蛋。我刚好放蛋黄酱嘛，好像还没有，对不对？幸好我开箱子的时候整理箱子都不用浪费时间，不然我真的觉得我应该一天就过完了吧？感觉上没错，没错。对啊，好，然后先卖东西，卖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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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然后看起来武器是不能卖的，那个好像只能去那个什么冒险者工会卖。
Hello, it's blackberry season right now. The bush are full of them. I want to pick some, but I lost my basket. Can you help? 是那个流浪汉吗？感觉上好像是呢。对，是。好，我接受了新的任务。他是要请我们帮忙找他的篮子，还是说要请我们帮忙采玫瑰？不知道，应该就当作都要吧。这样最快，当作都要。雕雕雕，雕雕雕。是正好，我今天开始，我只剩下几块钱要交了。恭喜你，接下来会越来越少，然后之后甚至都不用交了，这样。没错。然后可以收成啦，卖果酱的收益好像还不错。嗯。还是我要再多做几个，可是我觉得目前来说，好像蛋黄酱是最好卖的。因为它每天就是固定，一定会产出一个，然后可是果酱的话就要一点时间这样。嗯，可以加减弄啊，反正就多少慢一点。嗯，也是啊。所以我们今天先去弄转蛋。嗯。然后这边可以收成了，来采东西喽。收成的时候真的超级快乐，超级快乐！哇，不知道可不可以靠收成赚钱？靠收成赚钱？对啊，可以啊，绝对是没有问题的，只要你愿意舍得卖掉它的话。好，我们就先这样。对对，真的是。然后我们还要做什么呢？啊，我们还是砍一些木头好了。对对。要啊要啊要啊，就每天砍几颗这样。这样不然我的木头一定不够让我去，就是扩建我的房子。嗯。所以每天还是要砍几颗，砍几颗这样。我刚超怕它掉到那个水里面，掉到水里面也只能忍了。对，反正这个庙的女神，她会问，她不会问你说掉的是这个金头还是这个银。唉，这就是人生。OK。好，把东西放一放，放一放，我的箱子就快要满的。好啦，行，可以这样，那我们就先出发吧。我没有带钓竿，我想走得很开心，我想，我没有带钓竿，真的是很厉害这样。超级厉害！走喽，我们要去花钱喽。哦，就是这个颜色就可以采了，这样。そうですか。原来是这个颜色啊。我们要去花钱，花钱。这个人已经疯了。对，疯的。除此之外，找不到任何其他形容词。嗯。电话，谁呀？打来我家。
好，我们来这个吗？嗯，这我下面被切掉了。对，我下面被切掉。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啊，因为番茄放大吧，有可能哦。嗯，这是新的吗？好像是。这是什么诡异的东西？一个布。哎、欸，一个只要25块耶。嗯，但你其实有很多个哎、欸。对啦。一直在开东西。耶、yeah, ，换一个28。要满了，要满了，要满了。满了就往那个博物馆去一趟，回来就会再空掉了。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哎、欸，人丁帽子，你要记得留一个洞哦。好了，别按哦。天啊，好多东西啊！哎呦，我要干嘛？他在下面，他在下面，他在下面啊。斗内，什么？好啦，随便捐啦，捐啦，捐啦，总有一天会再开导的，这样。嗯？没有，现在安慰自己，总有一天我还会再开导这些东西。怎么了吗？对啊，你一定会再开导啊。但是其实那些东西也没办法干嘛，你就拿去卖而已吧。应该吧。我们来看一下还有什么。这是什么？熊。我刚好写第三个，那是什么？对啊，我比较好奇第三个是什么。Drum block。就是踩在上面会有那个鼓声吧、哦、嗯，好了，走，都是不是这些东西要等到番茄家够大了之后才会那个、嗯、才会来领，呵呵。嗯，是我刚刚看错吗？怎么好像颜色怪怪的？什么东西颜色怪怪的？梳头？这是什么太阳吗？铜，给我黄金啊，拜托。我需要黄金啊！给我黄金，黄金！给你金黄色的东西。嗯，黄金。不然给我可以捐社区的好不好？这边抽不到，几率很低呢。还不如，因为可以捐社区的东西，你只要继续把你的楼层往下走，迟早都拿得到。呀，我有忘记一个。好，没事。敲掉啊！捐东西。捐完之后，你可以把你身上剩下来的东西拿回去卖给克林特吧，应该是可以。行吗？去看看就知道了。没了。再看一下有什么？走掉了，好吧。没关系，我不屑看。哎呦！买吗？嗯。好了。哎，你的帽子就留着吧，之后迟早会用到的。它可以。我们先戴戴看。可以戴吗？不行。不行，它不能戴。不可以戴的东西呀、啊。你要先去把你身上的武器卖一卖吗？对。必须的，因为不卖掉的，到时候钓鱼钓一钓，然后又忘记时间，然后就又要再钓回家了。也是，也是挺麻烦的这样。嗯。啊。其实番茄，你刚刚把你现在身上那些敲出来的东西卖一卖之后，差不多打平了耶。啊，是哦。这样你现在不是9000多，接近10000左右？刚刚不是10000多一点吗？对啊，
你要把梅果给那个吗？可是我没有找到他的篮子，他好像要篮子，他是要篮子哦，他的篮子在那个啊，可是我没有他喜欢的东西。你还是可以跟他讲话啊，讲话也会提升好感度，只是很少，看不出来而已。嗯嗯，我是看得出来你没有这个意愿啊。那感觉很像，我今天没有化妆，你不要看我。这个不能卖。弹弓类的他们都不收。这就是所谓的垃圾吗？可恶！好了，去钓鱼了。钓鱼，我的心受伤了。哎，卡住了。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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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点小小的卡卡的，不过还行。有东西可以捡吗？奈奈难得们奈，好了，做东西。Scott， 没关系，至少我们明天就有东西嘛。嗯。对，至少我们明天这边就会有东西的。今天要把垃圾带回家，呵呵，垃圾也是要带回家的。我们来钓鱼吧，这个就是人生啊，人生就是钓鱼，钓鱼就是人生。我觉得我讲的很有道理啊。为什么我今天运气好像不是很好？一条鱼也没有。嗯，真的，一条鱼也没有哎、欸，一条鱼都没有。我要休息了，哼。都没有钓到鱼，没有鱼，还是没有鱼，凄惨的没有鱼。还有鱼了，来一个值钱的吧。哦，天哪！天哪！话说是什么？话说，那个农产品那个是什么时候啊？秋季的第几天呐、啊？可以去看一下你的日历，等一下回家经过的时候看一下。哦，就不知道时间来不来得及。嗯，你不要掉到没时间就好啊。啊、不不不，我是说就是在那一天，就是那天活动前有没有办法来得及凑到九种。但如果钓鱼也算的话，一下就有了。对啦，是这样讲没错啦。还有今天只有两条鱼，可也许有第三条了。今天好惨烈，惨烈。
惨烈啊！这一条又是什么鱼呢？沙丁鱼？那这是什么？虫子？天哪，我超过十二点了，就这样掉一掉，忘记时间了。唉，时间总是容易掉人家忘记的。应该还是可以看啊，为什么？哦，是十六号吧？嗯，我记得是。回家喽！好，今天就这样过喽。这样鱼要卖吗？你可以先算一下有没有九个啊。外面的箱子好像还有一些，我印象中。这样八个，那你可以先留着预备一下。喜欢我们影片，请帮我们点个喜欢。如果有享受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。最后记得订阅频道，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今天赚多少钱呢？哇哦！哇哦！我赚。蛮好赚。对啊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